之前咧，我喺呢段片段咧就俾咗一啲建議你哋嘅，就係關於咧訂立一個咧豬豬都會做嘅投資組合。如果你未睇呢個組合係乜嘢咧，你可以咧 click 翻呢條 link 睇翻。今日咧我就會教大家咧呢個豬豬都會做嘅入市策略啦。喺我分享之前咧，記得 click 翻個 like 啦，同埋訂閱。香港人咧，其實我發覺當中其實好多人咧都有買賣股票嘅經驗嘅，但我都發覺好多人咧會誤以為買賣股票嘅重點就係咧用盡所有嘅方法去揾一個咧最佳嘅買入同埋賣出嘅價位。佢哋咧花好多心机用图表技术啦去分析呢个股票嘅价位，目的咧就系要准确咁样揾出一个合适嘅入市时机。佢哋认为咧合适嘅价位咧对佢哋嘅获利先系最为重要嘅。今日咧我就准备咗一个例子，想同你哋分享一下。你画面睇到咧系一个 Excel 嘅表格啦，其实里面咧就系我下载 Google 股票嘅历史股价表。我模拟咗两种嘅入市策略咧去买入 Google 嘅股票。咁呢度我要先提一提先，呢、这个例子系假定咗我哋可以用包括小数点啦，同埋以碎股嘅方式咧去买入 Google 嘅股票嘅。第一种就系一位猪猪小姐啦，呢个猪猪小姐每个月都会定额定时唔理价钱咁样买入 Google， 用咗16年嘅时间咧，总投资额就系100,000蚊，而每个月嘅投资额咧就系505蚊一个月。因为咧佢只系可以投资505蚊一个月啦，所以股价低嘅时候咧，猪猪小姐咧就会买多一啲。当股价贵嘅时候咧，猪猪小姐咧只系可以买少一啲。第二种嘅买入策略咧，就系投资嘅金额亦都系100,000蚊，而呢个咧就系一个交易天才。16年以嚟咧，佢每一次嘅跌市咧都捕捉到，总共23次嘅跌市机会咧，佢一次都冇错过。而且佢好好彩，佢抽中咗 IPO， 所以由第一日挂牌开始咧，佢已经买入呢个 Google 啦。跟第一个例子一样。佢咧会喺跌市嘅时候咧，知道呢个系低位，会自己买多一啲股票。而呢个天才喺价高嘅时候咧，佢亦都知道呢个价系太高，所以会买少一啲股票。好啦，依家就想问下大家，到咗今日边一个先系赢家呢？冇错，就系呢个天才神级投资者啦。当日佢投资嘅100,000蚊咧，依家市值咧系637,672蚊。但系好意外咁，呢个猪猪小姐投资者咧，每个月只需要定时定额买入咧呢个 Google， 唔理升市定系跌市，佢投资落去100,000蚊，今日嘅市值就系549,642蚊，两者咧即系相差16%。而且头先睇到呢个天才交易员咧，因为要成功捕捉到入市价啦，每日都要睇住图表啦，同埋市场动态。呢个天才交易员咧，应该花咗唔少时间心机上去噶啦。其实咧，我系唔相信世界上面咧系有天才嘅。如果我真系要花心机每日咁样计算住入市呢个价位咧，咁倒不如将呢啲时间做一啲更有意义嘅嘢，例如学习一啲新嘅技能或者增值自己。增值自己咧，会令你有能力去创造股票以外嘅其他收入。我头先所讲嘅猪猪入市策略咧，其实就系 dollar cost averaging， 简称 DCA 啦，即系平均成本价。呢一种咧系一个投资嘅策略，将投资者嘅投资总额咧划分为一个定期购买嘅目标资产，目的咧就系减少波动对总体购买嘅影响。你唔需要理呢个资产嘅价格系点样，只要定期进行购买。实际上咧，呢个策略咧其实系可以悭咗好多尝试去 timing the market 嘅工作。用呢个方法就可以减少股市波动对目标资产价格嘅总体影响啦。而且亦都可以令到投资者咧避免犯下一个非常之错误嘅投资决定。而且利用呢个 DCA 咧，可以喺价低时咧就买入多一啲嘅心仪股票，喺价高嘅时候咧就减少自己受情绪影响，亦都唔会高追而大量买入啦。其实呢个咪就系每一个投资者都应该做嘅事咯。但系其实好多活跃于股市嘅散户咧，会唔记得咗呢一点嘅。好多散户咧唔记得咗自己应该做嘅事。反而喺价低嘅时候咧放售或者唔敢入市，喺价高嘅时候咧就觉得依家市况好，要多买多赚，反而就违背咗投资嘅第一守则，就系低买高卖啦。但系呢个猪猪入市策略咧就唔等于完美嘅，呢个策略总体嘅思路咧系假设呢个股票嘅价格咧最终系会上涨，
而且咧系一定要做一个长线投资嘅方法。所以喺唔理解公司详细信息嘅情况之下咧，对个别嘅股票咧用呢个策略咧，可能都会有危险。因为呢个策略咧系会鼓励投资者喺佢哋应该退出仓位嘅时候咧，反而咧继续购买更多嘅股票。所以如果你打算利用呢个猪猪策略咧，投资喺一啲个别嘅股票身上咧，我会建议你只是用在一些蓝筹和高质素的公司的股票，而且要定期留意公司的发展和它的财务状况。如果公司遇到大问题的时候，你就要自己衡量风险，再决定应不应该继续买入了。相对来讲， DCA 策略呢对指数基金的风险远低于个别的股票，因为指数基金本身就是太弱流强，而且分散在不同公司的股票上面做平衡组合。例如用于在 S&P500 的指数基金上面，用这个猪猪策略呢可以说是最佳的入市方法。好，现在呢我就会分享一下呢我怎样自己用这个猪猪入市方法的。因为我自己每日都会留意这个财经消息啦，同埋了解市场同埋产业链的动向。所以我自己呢虽然是会定时定额咁样买入 ETF， 但是呢我亦都唔会将佢设定为呢一个自动月供嘅模式。因为呢我点都会睇一睇市场嘅走势。如果价格太贵又预料呢个大市会回调呢，我亦都有机会呢会等一阵先至再买入。但是我做呢个动作嘅大前提系因为我每日都有留意呢个财经，做足功课去研究公司同埋佢嘅产业动向。所以如果你冇打算亦都冇呢个时间去勤力去做研究嘅话呢，而你自己本身都系想做一个长线而有序嘅投资方式去令到你嘅资产增值呢，我就认为呢个猪猪策略呢系一个非常之好嘅方法。其实投资元老 Warren Buffett 长时间以来呢都一直提倡呢，我哋喺市场咁动荡而且呢股票价值咁贵嘅时候呢，选择利用呢个 DCA 平均成本价嘅策略。佢认为利用 DCA 嘅策略呢喺股市大波动嘅时期，比一啲呢试图揾出完美入市价呢嘅方式呢系更加安全。你可能呢会错失多个所谓完美嘅入市机会。但你亦都要记住，一只股票在一个非常非常之好的一星期里面，其实它的动向是没有人可以预测到。如果我们长期处于一个挑选入市价位的模式，因为我们人为的心理因素更加会比较容易影响到我们做正确的决定，最终我们的入市价可能更加疯狂。所以时刻保持一致，定时定额，而且是长线投资才是一个关键。 Warren Buffett 都其实多次表示，指数基金呢是普通投资者呢增加财富的好方法。而且利用这个 DCA 的方法去买入心仪的指数基金，例如 S&P500 ETF 呢，差不多是一个必赢的唯一方法。所以我个人认为，在这个股市处于一个历史高位的时期，试图把握市场的时机的投资者呢，经常呢是会筋疲力尽的。DCA 呢是一个稳定的方法，不单止更加安全地压住在你心仪的股票上面，而且长远来看，就算股市回调，更加是一个有利可图的方法。至于应不应该用这个猪猪策略呢，我个人认为呢就要看看你的个人性格啦，同埋你的投资模式是怎样啦。如果你是一个短线的交易员，你应该会主动呢去找一个入市价位的，因为你要在短线里面获利。所以我不认为每一个人都适合用这个猪猪策略的。你都留言告诉我，你认为捕捉这个入市时机呢是不是很重要呢？是不是成功捕捉到这个入市价呢就可以令到你呢发达致富呢？你会不会考虑用这个猪猪方法入市呢？好，我今天就分享到这里。如果你喜欢这条片，记得 click 个 like 啦、留言啦、share 啦、还有订阅。下次见，拜拜。